们坐完直升机了，现在要来跟熊熊拍照。它一天只有20组，所以也要赶快先来拿整理券。我们是13号，这里有他们的族谱。我们今天是跟康纳讲，康纳讲在哪里？康纳奖在2023 1月30号出生那里，最右边最上面这个。哦，康纳奖才出生没多久哎。康纳奖1岁多。东东，等一下跟我们抱抱的小熊比你还小哎。你说什么？他还抱布布哎。对，好大的布布哎。等一下，你坐熊旁边。哦，你坐熊，你敢吗？对。这里有介绍。而且她是女生哦，是吧？康纳奖是女生的名字，穿裙子。不像。东东，你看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那是熊熊，对不对？那只熊比你还小哎，东东。那只熊才1岁而已。他比你还小，他1歳 ，Konoko 3歳。我就这样1岁，他1岁而已。1歳。还比你乖。一下，好，我看他比你乖。OK。看起来很好吃啊。对啊，看你们想吃什么，有面有饭，拉面也有儿童餐，儿童餐都有附果冻。还有乌龙面呢。拉面，小朋友套餐，在这边吃饭的人不多哎。你喝太快了。大黑杯。那等一下饭饭没吃怎么办？就吃完再吃。没有吃完饭饭，他的小点心就不能吃哎。爸爸帮你点有小点心的哦。好像还有果冻哎，有对啊，吗？吃完饭才能吃。我要吃小点心。那你要吃完才有啊。那么想，就是一个小点心。哥哥，我还在。还有装我这如还在用棒。好，你等我，我去。我的。这是我的。因为你不分我刚刚。我没有在管别人。东东，你看你的饭是熊熊饭哎，不是？你看你的熊熊饭哎，超可爱的哦。好棒哦！对啊，你看东东的儿童餐是熊熊哎。我的海苔棒棒。你看，儿童餐有熊熊咖喱饭，还有1包熊熊饼干，还有果冻。我要吃海苔。然后这个是笑眯眯的薯饼哎，好可爱哟。你喂熊熊吃咖喱哦？不是啊。哎，因为他吃饱再吃它。你把熊熊喂饱了，你再吃熊熊吗？这是什么程度的发音？会烫吗？不会哈。我的是豆皮乌龙面，妈妈跟彤彤的是熊本拉面。哎，这颜色很深哎，看起来口味很重哦。来看一下什么料，妈妈拉一拉。有葱花，然后叉烧，然后它的蛋都是熟的，卤蛋的那种感觉。然后还有面，就这样子。然后豆芽菜。好像卤蛋有那个蛋。味道很重。刚刚我头要抛过去。好吃？多少钱吗？没人钱。你可以喝一口。然后这个饮料是加100日币就有 QOO 有种果汁，我们不知道，妈妈知道。
然后转过来，画面不会。晚年很好。对啊。妈唱的歌你有听过吗？那是爸爸妈妈小时候的在卖的饮料，台湾现在没有了。你的熊熊呢，东东？对，爸爸哦，你的熊熊饭你会把它吃到肚子里吗？会。会哦。虽然吃了熊熊，那熊熊的耳朵还在吗？在哪里？熊熊没吃，你吃熊熊。熊熊的耳朵在哪里，东东？在这里哦。哦。这个太晚了，那可能要搭1点的巴士吧，现在12点半。笑脸被咬掉了吗？对。还在。有。对，好棒，那种口口的往前。我要吃喝果汁。好，你先吃这一口，妈妈拿果汁给你。这边小孩很多。这在我弟弟啊！哦，下坡了，下坡了！东东 go， 追上哥哥！你停住了。彤彤，左边有企鹅，你看有没有？刚刚有看到企鹅吗？可以进去吗？他说跟企鹅互动是要500日元吗？11点到11点半已经结束了，我们只能用看的了。那段时间我们也在搭。对，跟企鹅互动的时间我们在坐直升机，可以用看的。1日1回10组限定。哦，企鹅的比那个豹猩猩不是豹猩猩，豹熊跟熊互动更酷马，你尊重一下他。对，组数更少，跟库马互动要有20组，跟企鹅只有10组而已。哇，有哎，我看到企鹅了，东东。可以进去吗？不能进去了，一天只有10组能进去，好多哦，在里面，你看，哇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家哎。好可爱哦。我们家也这样比照好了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不是，你不是很像养狗吗？每一个小房子，他们可以有一个小窝啊，好可爱哦。小动物。我们家那只跑走。这楼梯很高，就问他为什么要自己在这里。哇，东东的视角看起来是这样。哇，你说这里有一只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只有一只。东东发现的。快点表演游泳给我看。为什么要表演游泳给你看？他想游就游，不想游就不游。快点游啦！快下去！他是来练习的吗？但是因为怕被同伴叫，可以自己练习。加油！加油！好像要跳了，随时要跳的。加油！有没有帮他加油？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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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跳吧，庆儿，勇敢！勇敢！哎，跳了哦！好棒，你游得很好，拍拍手。东东，你有看到吗？他跳的一瞬间。下次用翅膀在滑，他不用脚。我们企鹅是，你看我们的企鹅是。东东的企鹅是。怎么了？东东企鹅怎么游泳？东东在表演企鹅游泳。东东企鹅怎么游泳？好可爱哦！企鹅怎么游？好棒的东东呀！好可爱。When you go through the storm, I will hold you, keep you warm. When you stay in the night, I will shelter, I will. 哇，都没有人，我们包场哦。都不能带动物进来吗？对，狗狗不能进来，宠物不能进来。
哇，这边的儿童游戏场好大，好辽阔哦！我天哪，看起来好好玩哦。彤彤，你看上面的溜滑梯，看起来超好玩的。然后这边还有羊驼在看你们玩。这个儿童游戏场超大的，然后小朋友在这边玩啊。这边后面有，这是羊驼吗？会吐你口水的那种。他也在看我们呢。妈妈，你一讲话他就看你。他说很少有人到这里来，快点喂我。你知道我在这边都没有人。都没人，我们包场。然后这边都没有人喂他，楼下比较多人。哦，对，因为这边要走一段路，斜坡走上来，然后后面这边就是那个阿苏火山那些山。我们马上来，我先跟妈妈去看一下这边的风景。这边有一个，想要妹妹吗？想要妹妹就让我们去培养一下感情。不要乱讲。这边有一个小小的瞭望台，让小朋友在那边玩，然后我们大人可以来这边看一下风景。还有副椅子哎，哇哇，这边的景色真好。哎，宝宝那边好隐秘哦，隐秘的小房子。那是动物的。这样环状的山。对啊，很适合当电脑桌布。转过头来，这边是公园。这个是要付费在动物园里面的，进来的人才能玩的。然后这边隐居吗？这边真的是隐居耶。对，这边很乡下，然后可以坐这边椅子，你要不要坐一下？坐一下，到此一游，到此一坐。太矮了，他刚刚讲错的事情。就是被那个光秃秃的山包围。这个虫鸣鸟叫声。You pick up the pieces and you let the bridges burn. So come to the water, sailing with the 我去 breeze. 看一下那个饲料 Take a 的。 step 好啊， into the river. 你说什么，东东？不要电我。我是要见爸爸的。哎呦，哥哥去看羊驼，我们去看羊驼。好，不要跌倒了，小心哦。羊驼在看你，东东。这个是要是扭蛋的，这3颗了。可以扭吗？可以扭。这里面是这种虫的。里面是虫哦，它里面装虫，羊驼吃虫哦。不是，这个是喂这个的，喂它的。哎，真的耶，这个里面是虫哎，这个我不敢拿哎，是不是这个小猴子吃虫吗他说你？的手不能伸过去，它会咬你的手指头，还有血。哦，这是喂它，它有东西吃啦，你看它好多哦。哎，我们去看羊驼会吐你口水，快点，你靠近它，你跟它打招呼。虫哎，你敢把虫放在手上给我不要，我不要。羊驼在吃口香糖，你看它来了，我们没有东西给你吃。吐它口水，它就会给你。它睫毛好长哦。它真的吐了，东东。吐它口水，吐它，你看。虫虫不就是要，它如果真的吐你，就会在那边尖叫。看呐，它睫毛好长，好漂亮哦。东东， Hello。吐它，不要动我。东东，这里。妈妈，你不觉得它长得很女性化吗？睫毛很长，彤彤对不对？Hello， 你好，嗨，你好漂亮，你好漂亮。我觉得这边真的很厉害，这边就是把一座山改造成动物园，然后加游乐园，它里面的东西上非常丰富。要直走吗？剧场在前面吗？好，所以我们一直要爬上爬下的。那搭乘直升机的地方就在山顶了。然后没有想象中那么大，对，其实空间不大，那很充分的利用。然后垂直距离很长。对，然后其实你走到各个点，其实没有走很久，但会很喘，是因为一直在上下坡。
然后你还会觉得里面走起来很空旷，然后到处都有休息的地方，其实我说真的，其实还不错哦，还不错，蛮适合带小孩来的。而且蛮多自由可以进去跟动物互动的地方。对，它那个栅栏其实都没有关，你要进去就进去。哎，到了，剧场到了，等一下2点这边有表演。本是怎样？一日2回公演啊。本日的演目，今日的节目是什么？阿尼玛鲁 performance show， 对，是这个啊。哎呦，他真的讲中文呢，不是，他真的讲话哎。你好，こんにちは，こんにちは。他还会讲哦，哦嗨哟，哦嗨哟，哦嗨哟。妈妈，你跟他讲。哦嗨呀，哦嗨呀，还是konnichiwa它比较好吧？好厉害哟，东东。こんにちは。说拜拜吗？他也会说拜拜啊，他会3句话，这边有写。哦嗨哟，こんにちは跟拜拜他都会。叽咕叽咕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哎，他有说拜拜哎。马丹呢？马丹呢？他在思考。这句话我有学过。哦嗨哟，哦嗨哟。他笑了，懂吗？你好吗？你好吗？他在思考。他在思考，东东说他在思考。他叫什么名字啊？他叫吉鲁吉鲁，他是男生，他最喜欢的是客人，特别是女性的客人，喜欢小姐姐。跟谁很像啊，东东？我最喜欢的。跟谁很像？拜拜。拜拜。我们拜。要去看表演喽。爱你晚安。东东说爱你晚安。拜拜。爱你晚安。剧场是长这样啊。哦，我看一下里面很大吗？对，里面很大，里面很大。等一下表演会在那个舞台上面。还有那个。对啊，摸手洗啊。好，你睡觉。那你牵狗狗，他不能牵狗狗嘞。这不能拍。不能拍舞台，现在表演还没有开始，我们在自拍啊。你眼睛有没有闭？拍拍了舞台。你不是说你要睡觉了？拍拍了舞台。我没有拍舞台，舞台在我前面，我拍我们自拍。他是说不能拍舞台的表演。拍拍。对，难怪我们早上直升机他说只飞到下午2点半，我想说为什么天气这么好不飞？它很准呢。我们看完表演出来，整个天气变成这样子，乌云密布的。难怪不飞。对，上来。怎么样？刚刚表演好可爱！天哪，有收小孩的吗？很厉害，有有什么动物熊，有狗。从第一开始来照顺序。第一个是什么？第一个是什么？人。第一个是人呢？第一个是鸟哦，一出来的时候是鸟。第一个是人。第一个是鸟。鸟那只鹦鹉，我们在跟讲哦，还有那只对，有鹦鹉，然后有狗狗。狗狗。狗狗光狗狗就有4只。对，4只，3小1大。对，特技表演。然后最精彩的动物明星是谁？库玛。是熊。对，哦，熊好厉害，还可以踩轮子走，对不对？还有溜滑梯。对，然后最后会转圈。对，最后压轴的是什么？最后一个表演压轴的大鹦鹉。鹦鹉有多厉害？我跟大家讲它。可以飞圈圈。它可以按照顺序飞绕圈圈。对。然后一个小鹦鹉会夹钱。
我觉得很好看，很精彩。虽然只有半个小时，可是我觉得这个是免费的，可是我觉得这个作为收费的表演是完全都没有问题的。动物明星有这些，我们刚刚看的是左半边这一场，非常精彩。就是今天是这一边。对，而且这个训练动物的工作人员也很讨喜，他的各种肢体动作都很可爱。就算听不懂，你还是觉得可以理解他在做什么。对，非常推荐。休闲衣服。非常推荐，虽然是免费的啦，可是真的就算是单独卖门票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的，值得的。对，那如果大家有买动物园的门票的话，一定要留一点时间，提早过来看这个表演。红色的，红色的，我要给红色的都被吃掉。红色的这里，这里。哦，它刚跳出水面来了。我看到了，特殊的给你，你看，看到了。刚刚很夸张，我们本来说不要喂的，可是彤彤一靠近那个柜子，碰一下柜子，他们鱼就全部挤过来，然后对，彤彤你就说什么？他们好可怜。对啊，他就挤过来，然后嘴巴一直在那边一开一合，一开一合的，然后想说好吧，那就喂吧。出去的。后面有两只红色的鱼，好可怜。那个鱼的嘴巴都好大，你看有一只看远远的，然后就啵。那就给你吧，既然这么想要。没有给我送，最旁边的同伴吃的。红色的来了。那只小的。来了，暴动了，暴动了！后面有一只很可怜的，给你们。哦，东东你不要翻下去哦，他要去，不知道怎么救你。掉地上你要捡起来丢掉。东德又来了。等我一下，嘿，白色的。你手小小的，一次拿一两颗就好了。白色的。对啊，我怕它翻下去。你们过来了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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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个有密集恐惧症的，看了可能会害怕。好多。都挤到彤彤那里去了。哦，他们那个。你到哪里了？他下去救不了你。白色的那个，你最积极。啊！对，知道了。我这里一直在挤。丢过去。嘿。那些是吃饱的了，好像不想过来。对，这边是很饿的，对不起，过来。橘色的，橘色的。嗷嗷待哺。橘色的。白色的。橘色的，吃掉。东东一个，彤彤。对，东东你一次拿一个就好了啦。一个。你的手那么小，你就一直掉。好了，东东去坐椅子了。东东你会不会翻下去？东东去坐椅子了，没有了。没有了。没有了。走了。跟鱼拜拜。拜拜。有没有吃饱？拜拜。好了，最后一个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拜拜，东东鱼，拜拜。拜拜。哇，这边风景好美哦，你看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小桥流水，很漂亮。这是白色的，是梅花吗？还是绿花？是白色的，小小的。爸爸追，爸爸追，来吧，好了，我追。3杯5。你们拿一杯一起喂就好了。 6、7、1、2、3，没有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个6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要这个7。好吧。好，可以喂羊驼。我们去喂。走。羊驼，我要喂。我要。哎，你一我现在看你了。对啊，你一买他就在看你，不好吃哦。它会吐口水。对，他说要小心，他会吐口水，要注意哦。他会吐。爸爸，你要喂一个吗？好啊。我也要喂。好。你要吗？棒。好乖。给你一个，然后你们一人再一个就没有了。好，来，那边，从那边，那边。最后没喂到底。好，来，东东一个。来，没有喽，来，彤彤一个，去啊。好，要给谁？那我给你。没了。没了，手打开没了。没有啊。
好，那我给他，拜拜，拜拜。可以，不能吃少了，它真的会咬哦。拜拜。彤彤，你有没有跟他说拜拜？你没有跟他拜拜，他们一直在看我们，依依不舍。还是依依不舍他的红萝卜。他没有吐我们口水，他在吃绳子哎。他在用牙线棒哎，彤彤你看。开心。确实是好了，宝宝，我们带他们去骑马。好。他在问你说，你觉得哪一只会第一名？彤彤，你觉得？他现在走一圈展示给你看。你要什么颜色？他在。你红色，那哥哥呢？那我蓝色好。你蓝色，那你呢？黑色。那我黄色喽。嗯，好。自己看自己。自己看自己的。蓝色。他沿路有放食物引诱他们。不停下来吃。对。闻到香味才会往前跑啊。哦，妈妈一马当先，妈妈是黑色，对不对？哦。哦，红色第一名，黄色第二名。妈妈这一只还在吃。彤彤你来了，彤彤你来了，彤彤你来了。彤彤你跟妈妈一直吃都不走。妈妈走了，妈妈也走了。比赛结束。我原本猜红色的。好，算你赢，算你赢，好不好？但我觉得这个最好笑的是，妈妈你一直在吃都不走哎。来吓我了，来吓我，来吓我，打一下，又打吓了。什么打一下？你要轻轻摸，他会给你摸摸，轻轻的。摸不到，因为被绳子挡住了。上楼梯，彤彤上楼梯。你包包给我吗？包包先拿下来，对。妈妈，拿去吧。东东不是。东东还没有你，你在楼梯下面等就好了。你在楼梯下面等。等一下才换你。我要不能，你要先在这里等，要好棒才能哦。没有，好 ，OK。好高哦。你上次在安徒生骑的没有这么大，对不对？彤彤脚踩住。踩这个绳子，哇，这是真正的大马哎，彤彤。对啊。哦，走了走了走了，哥哥骑走了，等一下就换你了，彤彤。彤彤。嗨。拜拜。2圈，他说2圈，1圈有2圈。有没有很帅？真的很帅，这只马很帅耶。哦，第2圈要绕那个绿色的步道。那么蛮滑倒啊。帅。好。彤彤，你下来，要换你了。人哥哥下来。嗯，马友出来了。哇，好可爱哦！他放这个小马鞍。现在才1哎哎，东东好哎，哇，东东脚踩这里，踩好了吗？好帅。好可爱哟！来，帮我比胸。哇，走了走了走了。然后这小短腿，小短腿再小短腿，而且他的头还在晃啊晃啊晃啊晃的。OK。没有，他们好可爱，因为我们去跟妈友拍照。我靠近他一点。1、2，有没有东东？这样跑。1、2、3，有没有东东？这样跑。1、2、3，耶。你看他停一下你哦。OK。はい、什么？拜拜，マユ，拜拜。
一会儿再喷一下哦。我只剩一格电了。这个有，你快没电了，没关系，应该活动也结束了，今天应该也差不多了。我再看。好了好了，公路骑马好玩吗？可以改。骑马好不好玩？我都坐小车喽。今天有报道买有了。你报道马哦。好。好了，你差不多该睡午觉了骑。得很好，你骑得很好。哦，你说你骑得很好哦，真的哦。我跟他谁比较帅？你很帅，他很可爱。我不生气啊，太不懂事。3点半。刚才说我太不懂事了。有吧？最后一个。就是那个河猪，那个水猪、水豚，水豚就是水猪。开心吗？开心。开心吗？现在时间是3点半，我们还有半个。还有半个小时再去坐车，对，4点。慢慢下去啊。慢慢下去。我们还要去公园晃一晃。公园的话要往回走，在上面要吗？半个小时啊。好。爸爸开。好。不会，我这个角度看彤彤很可爱。好，那我就站彤彤后面那一边。哦。好。先看我这边，爸爸在哪里？东东。西。来了，东东来，站起来看。你没有站着看不到你。站起来跳起来好不好？1、2、3，一起！1、2、3，跳！我们1、2、3一起跳！1、2、3，跳！你想干嘛？对，然后等下笑眯眯的问妈妈什么？妈妈对不起，妈妈对我想要说妈妈我可爱吗？妈妈可爱没见。妈妈对不起，妈妈我可爱吗？可以吗？会吗？好。妈妈自己没。妈妈对不起，刚刚闹脾气。是你。对。不要我。对啊。今天真是开心的一天。东东，你开心吗？开心。哇，东东，你要下来了吗？不用，有无障碍。斜坡呀。对啊，有斜坡啊。我们现在要坐车准备离开了。这个动物园呢，其实占地不大，但是里面维持的非常的干净。我们刚刚去上厕所，像这种在郊外的，通常我印象中感觉到厕所好像脏脏的嘛，它没有哎，整个厕所都很干净，感觉得出来啊，东西设备是有那种使用过的痕迹，可是真的一尘不染。工作人员很亲切。对，工作人员很亲切，然后游玩品质我觉得很好，因为其实人不多，我不知道是因为是平日的关系，还是因为本来就这样，但是玩起来其实很舒服，所有设施都有玩到，但是有一点啊，我就觉得有点小贵，费用稍微有点小贵啦，不管是门票或是里面要再付费买其他的东西，都比其他的地方贵一点。但我觉得难得来一次就是值得啦，这个留下的这个体验啊，感受都还是很好的。去坐车回家了，到了站牌了哈，就在这。好，我们现在坐巴士再回英挺巴士总站，熊本的英挺巴士总站。我们要坐这个吧？嗯，熊本对不对？熊本行4:26的，对，还有20分钟。走了，现在4点9分。那直升机我觉得很好玩，我觉得今天最好玩是搭直升机出来了。直升机也最贵，直升机就跟一张联航的机票一样钱。我说，对，它就是飞机。山好漂亮。嘿，后面山，哇，哇，真的很美。然后这是它的招牌，我用它的招牌当做我影片最后的画面，放大。对啊，拜拜。